才出了巨人蟬聯雙波帝，龍舟飛越700載，李波水人撞上個新時代。嘿嘿嘿，哦嘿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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發奮嘅新時代，和諧勤力優美改。8000畝土地考安排，讓謝興功大覆蓋，改革大潮逐浪來，擺開咗個振興嘅龍舟賽，李波水人敢向船頭企。